对于今日开始，中央政府开放民众会当做戏答谢声明，不过演出的过程当中袂当有观众。这个条件一公布，不管是宫庙或者是剧团，都认为这寡限制是真歹做较到。伫南部的宫庙、剧团甚至是学者也拢做伙联署，希望中央政府就要调整，让民间有生存的空间。 信徒提香参拜，拢保持安全距离。五家龙兴宫妈祖庙是高雄第一间开放参拜的庙寺。宗教未解封，即马嘛开放写神表演的会当伫庙埕空旷所在，毋过袂当有观众。龙兴宫认为这有困难。人啊来坐，有人来表演，一定我来看，你嘛无得去甲赶，伊讲。 我来徛空啊！你敢唔知个赶啊？无可能嘛！庙寺甲民俗艺文团体拢咧等26中央宣布降级，就算是降级，有团体嘛烦恼，这半冬庙口甲所有的表演已经延后取消，无可能真正的恢复。因希望政府斗相共。艺文表演节目是不是会使改做这个录影方式，不要延后或取消？ 希望8月了后，红利降级，当校园重开，像咱钟委员所提出的，到校园艺术巡演，和剧团有基本的营运，和演员有工作机会。文化部长李永德表示，26会开放户外有观众的表演，只是人数搁咧讨论。南部民俗艺文团体目前当咧联署，希望不管是3级也是2级。 指挥中心会当放令宗教活动的条件，互因加减有表演会当生存。记者陈嘉文、赖伟哲高雄报道。